请大地工程总技师开始。各位同修大家晚安哦。咱那你讲呢？顶礼拜吼，顶礼拜也是当时也是顶礼拜来吼。顶礼拜当时会，大概安尼办了，大概真成功吼。啊，亲和力嘛真好啦吼。啊，虽然咱咧赞助同修讲了有较久啦吼，啊，但是都老人拢安尼啊吼，尽其所有吼。在有生之年要直直讲吼，那无点当去讲着了。那天整个气氛是非常好了哈，非常好了。因这老人家拢安尼画画嘞，也都好起，所以免烦恼因的情绪反应了哈。讲会留偌久了，一点咪都袂记个。那一天晚上呢，大家又跟着苏炳和尚去山顶吼，所以带伫山顶听苏炳和尚的演讲个遐吼，用讲精进勇猛个吼，改变个吼，我看大家拢目睭黑黑安尼，啊，恁来听伊讲。其实和尚的思想甲伊的书，咱拢看真济啊。啊，但是伊讲的内容嘛，拢大同小异啊。但是迄天吼，迄上遐来叫去边啊吼，我讲小英爱过一段时间吼，互伊去表现啦。讲卖，大家卖想干咩安尼吼。我想安尼嘛对啦吼。安怎嘛？咱有遮个生活经验，甲遮看见过去的人吼，因这个道德感较重，道德感较重，较有迄个规矩在了。啊，咱即嘛吼，即嘛咱慢慢啊，即代吼，对这个生活的这个特殊啊，有一点失焦。失去焦点，因为咱看到世界的代志吼，透过网络吼，尤其比较年轻的人哦，人咧想讲，哇，人咧放宽，安尼佚佗个，啊个安那么，这个，我啉酒，我大概拢穿得很辣安尼吼，那变作有一点好像这个是正常啦，其实。媒体有一个情形，你若报迄个悲哀的代志吼，收视率拢无好。咱台湾人吼，过去啊，这里啊做拍的电影吼，啊是讲啥物家庭伦理悲剧迄啊吼，啊大家看看妈妈好一种迄哦，迄收视率很好。啊，即卖吼，你啊去拍迄个专工吼。哦，互人看咧真悲哀啊！像阿信遐，阿信这也阁同款拍无消，即马拢爱拍迄款好野人的生活，都爱韩剧啊！哦，韩剧拢嘛拍好野人安怎生活，安怎生活？迄个情绪起伏足大，啊嘛真敢咩，真敢讲，迄是戏剧呢，迄是韩国人拍互外国人看。你去韩国看，有法度去看到因迄款戏剧无？因韩国禁止看这個，挑起拍甲作祟的，要互外国人看。啊，即马中国禁止韩剧嘛，毋是讲啥物要报复啦？那发现韩剧的那一种负面的效果出来了，因迄边的人都。第一个要至少要懂得人际关系嘛，啊，你韩剧的人际关系就是利害关系啊，
啊，这个利害关系叫做金钱关系啊，所以富到尾啊吼，我中国会死啊咧，啊，即马善良人的故事无人要报吼，好野人的代志吼，哦，越那报那夸张咧，哦，啊，你讲我今日来的时阵吼，我去看到一个新闻，讲一个西班牙的这个主厨吼，哇、啊，来台湾吼，啊我。看迄一个盘足大个，足大个安尼，安尼牵锅甲牵落安尼，哦，彩色啊，中一撮啊一碗啊尔，看到无？讲迄个整个套餐爱，嘿，五六千块吼，了六千嘿，啊起码，结果伊推出100套吼，讲秒杀全部被电光，即马还要再追加到500套啊！你甲看卖吼，迄个讲食嘛食袂饱啦。哦，迄两嘴都无啊嘛！啊，我想讲，因食迄遐贵的餐食，毋是像咱大口安尼加吼。我甲看是安尼集一个，集一个啊，个气温好安尼吼，大概是那种情景吧。所以我感觉讲，这个未来，咱台湾啊，照安尼来发展吼。真正动乱起来吼，太因为无法度共控制。即马罗马吼过去都啊，唔敢骂警察咯。较早奥巴马对警察嘛讲，哦，警察大人吼，即马无啊好啊，迄无理由的赤白白嘛，直直错干落选吼。啊！唔见咱摸了，伫遐按伫遐拍吼，啊！见咱去用拍死伊吼，讲济济咧，安尼活该啊吼！啊！罗马去用警察拍死伊吼，吼！迄官司警察食袂大哩，吼！他说：“民进党执政的时代，即开始失控啊！是安那？国民党时代你唔敢嘛？民进党执政你敢嘛？”我敢抗衡，我敢怎么样嘛？啊，所以人要清因的东山吼，像妇联会就好啊。妇联会是国民党后壁撑腰嘛，是叫做上大的第一夫人，叫做过去宋美龄啊，伊咧创设的嘛。迄是党大于国嘛，我这个党大于国创设的妇联会嘛。啊，专门就是要去国外宣导，搁捡一寡钱，要来反攻大陆嘛。啊，迄财产吼，每一年国家吼捡咱的钱吼，这个中华民国啦，把咱的税金吼啊杀咧吼，啊变预算偌济，咱嘛唔知吼。照最低的估计吼，富人那样几千亿的财产啦。啊，遍布全世界，有的讲也唔拿吼，啊，但是有限的程度在上少嘛，知影几百亿。我来比照咱大地文教，咱大地文教吼，小可安怎人就要来查税啊？啊，小可安怎人就要来注意讲税捐出讲你这条问题吼？啊，无就迄个叫做即马小文件会管的呀，啊是文化部，较早教育部啊，这个改革文化部啊改来改去嘛。啊，即马吼，一职员呢吼，一根本都三骹鸟的程度吼，程度低吼，啊佫作歹哦。看你那妖怪的面，啊！你特别爱来给你刁啊！哦，你们这个、不合乎什么什么规章什么呢？啊，我甲布局故宫啊，妇联会呢？哦，迄无小英管呢？啊，我小啥物管呢？因讲唔知，唔敢管嘛。所以唔敢管的基金会拢是国民党。利用咱的税金成立的基金会嘛，因为迄袂使管啊，迄足大，党啊，比国家较大。
啊，迄、那个国家是我用党要壮壮大我这个国民党所设立的这个宪法甲法律嘛，你甲我保护。所以傅仁瑞听讲是行文十次要求他们账目要公开吼，一次都不公开，而且不理你哦。提醒我行文给你，啊，迄、那个会员咚一个无影咧，啊，真好打，啊，无人敢甲经过。啊，咱这基金会吼，惨淡经营吼，一分一角强甲要死吼，无摕到国家一分一毫的补助吼。哦，甲你擦三摆水，擦三摆水就是十五年的水，追溯到五年前安尼啦。啊，你向谁训练？哦，像诶，这个即马阿扁啊执政啊，嘛照常。因为下骹办诶人吼、哦，叫做换汤不换药啦，药味共款啦，啊共款，我煮一遍安尼啦，啊总统我换一个人啦，伊较换嘛换袂振动。哦，啊尤其小英国拢用蓝色诶，蓝色诶，即你要搁换，更换袂，搁较换袂振动。哦，所以我是感觉讲，什么人执政，什么人去担当啦，防推翻嘛无要紧啊。你为着正义，我这个党防推翻嘛无要紧啊。爱有这个决心，唔得叫做执政。啊、哦，啊，你宋楚瑜明明伊都咧讲一国，伊也做一个中国啊，啊你嘛。甲送去啥物 APEC 哈？哦，迄间 APEC， 啊去遐讲啊，哦啊，伫遐讲安尼，风光伟业转来咧。迄阵上激动的人算是李秀莲啦。咱只台派拢讲啊，李秀莲上激动，人有国际经验，啊，搁遐 APEC 一挂是李秀莲的旧事啊，就是古早都拢有咧来往，实在。唔系，啊！你像迄对马英九，偌利益咧咧。马英九哦，要出国哦可以，要去美国哦可以，啊没有逃亡主义，嗯，唔呀，哎，啊因家人都美国人，哎、欸，没有逃亡主义，啊，就所有的法官采取就是无罪推论了。啊，对阿扁啊采取的叫做阿扁啊，无一个亲人伫美国，因囝也袂使去美国，因查囝也爱倒来台湾生，啊、哦，因媳妇嘛爱倒来台湾生，啊，安尼甲讲有多亡的怀疑啊，啊，佫借助伪证，啊，就共扣押，就共入押吼，互伊安尼总统下令。十五分钟以内就给他关吼，全世界侮辱上忝的都是阿扁啊。所以咱爱了解吼，这小英政府啊，伊用迄个邱泰山，我都做有意见的。邱泰山伊是叫做啥？伊法务部长嘛。邱泰山的人是吼，你也做歹，下面讲话伊嘛笑嘻嘻啊！啊，你也笑伊，下面讲话伊嘛笑嘻嘻啦！啊，到尾也都唔知伊笑嘻嘻是咧笑啥？你到底是咧创啥？还是这款人？啊，马英九真搞，马英九八年内底吼，各部会设计什么？设计一个叫做。啊，做审议委员会啊，每一个部会拢有一个外聘的哦，审议委员会啊，不受总统任期影响，哎、啊，什么意思？啊，审议委员会拢国民党，拢是中国民党啊，啊，摕车马费啦，无摕正常的薪水啊，啊，车马费拢真悬啦，唔是几千块啊，迄个啊，有案。哦，你这个首长提案要经过审议委员会，
委员通过，啊，即马民进党吼，即个首长吼，哦，即个插一个，哦，你做啥物长，伊做啥物长，下骹拢阁有一个国民党的省立委员会在甲你搅巴叉，互你行路行袂出去安尼。我、哦、啊，这个人啊，真干啦！啊，所以唔当讲，变作讲爱跳出来，爱立法跳出来，变作一个什么党产处理什么会啊？哎，你也叫迄个什么人偶处啦，人偶处就专门咧调查人外国的吼，加遐迄种假赛啊，那个都一点用处都没有。所以有一摆我拄着曹长廷伫面试，然后就讲：“哎、欸，我就看到你每天那个化妆有化，受你启发。”我讲：“哇，那么岂敢呢？”哎、欸，啊，刚刚彭文正嘛讲：“哦，我也常常看你那个化妆有化吼，哎，哎，伊化妆有化，咱都拢讲一个大概着。”啊，伊就去查相关资料，啊，这个查拢差不多同款是安尼，所以伊即摆他变做讲，本来我就想讲无爱画，一直咧画吼，唔代表讲安那画嘛足艰苦的，每天还要去想办法要画一张图吼，哎，画伤歹，即摆较有人咧看，袂使画啊歹，较早较无人看，凊彩乌白画，所以。啊，大家爱逼一篇嘛，这样啊，所以即马我拢开始偷懒啦，浪开吼。啊，即马大家拢有一篇台湾神道的来去代替的哈。这个，所以我们大家想一想，咱这个台地文教基金会吼。咱凭天意而做吼，无形中哦，已经入去台湾命运的中心点，无形中已经加入去台湾命运的枢纽的所在。大家在看，看恁在讲啥，啊，看恁在办啥，啊，所以，遮的咱遮当事啊，处理无人。否认他是大地文教基金会的董事。本来也感觉讲，这太像鸡仔囝咧，到尾那个哎呦，这力量在运转啊，这叫做转法轮的力量啊。所以他圣山吼，会代表性提起来，圣山代表性提起来。苏炳华医生，我听讲苏炳华医生第一甲咱讲啊。哦，美人姓宋还作老个呢，唔知啥物人听过这句话，哈、啊，有讲下。哦，哎，我甲看吼，因为来姓宋看的人吼，有一寡拢专工对国外转来，哎，因伫国外吼，拢有咧看网站吼，在发生作用吼。有咧发生作用，但是姓宋啊，足侪人咱嘛烦恼咧，咱应付袂起的。所以我是讲，咱同乡吼，大概爱较勉励啊吼。有阵时啊，厝内底啊，养开闲啊，咱啊已经啊半退休啊吼，姓宋有工课，咱就去遐拼吼，去遐斗相共啊，这点是非常重要吼。啊，咱唔好想讲吼，啊，这个圣山都，我无去，别人都会去安尼吼。啊，怎啊，家己都会感觉讲有去哪无去？圣山爱甲当作家己个厝在经营啦。也唔是我个人的，啊，所以大家也经营起来，咱的子孙才有希望嘛。经营无起来，子孙一定败嘛。啊，中国即马。较强嘛，中国因迄个尖端的教育人物吼，哦，我感觉足够，迄语言能力拢五六国啦，五六国的话拢会晓讲，唔是因的方言哦，方言无算哦，
迄一寡日文、英文、德文吼，西班牙文吼，有爱有法度讲啊，人人上课咧。马来西亚你甲看作无诶吼，马来西亚会啊讲五国话诶吼。占咩三分之一呢？相形之下吼，那个台湾人啊，很保持台湾的啦吼。最近输人舔舔的，因为全世界惊对国际村啦，啊，国际村都唔是干那一种语言啊。我去看到咱这边的，咱即卖外劳吼，印尼的上济啊，吼啊，较早马来西亚嘛袂少吼，啊越南的嘛袂少，啊即卖越南的拢变做去啊娶某，娶做某，啊马来西亚人慢慢啊转去啊，即卖印尼的上济伫台湾。结果，人迄个东南亚国家吼，因就认为讲，阮有一个协议吼，叫做东协。阮十国个语言，阮拢爱会晓。哦，马来西亚要爱，嘛爱会晓印尼个话吼。哦，唔是干那英文了。哦，啊，菲律宾个嘛爱捌一寡。这个啊，马来西亚的话也是安尼吼，因拢安尼。但是未来你甲看吼，战争起来吼，上无危机意识的是对一个国家有，唔是咱台湾哦。我咧甲看是菲律宾，菲律宾伊个。因为老百姓较无爱去学别人个国个语言，你听。因遐群岛，啊，因个群岛个话吼，即边个岛就讲一种话，迄边个岛就讲一种话，都未统一啦。各国家啊，到尾也是统一地讲英文安尼啦。但是，我看到印尼、马来西亚。新加坡同款，甲这个、这个越南，因遮自我学习能力提得起来，所以咱台湾，我看咱嘛爱较认真啦，来学语言啦吼。还是讲年纪大了，我怎么拢寄望在 Google 了哈 ？Google 伊听讲要出一个。一个时代性的语言翻译机啊，伊讲啥物啊，伊就可以为着讲啊，真准哦。哦，啊，即马就是讲，因为比较贵，哦，啊，所以阿摆会出来。即个安尼个时阵，很多要冤家的代志会慢慢啊化解。啊，这是咱真国际啦吼，阮这一段。咱台湾吼，娶这个越南的做某的吼，头起生的查甫吼，这边拢唔是程度介悬，啊，有的是破病到要死，啊，要来娶一个来探证呢，啊，结果证有探到吼，伊家己死去的，啊，个散呢，无啥物事业的。啊！结果迄家伙啊，饲会起来吼，拢靠迄个越南的某，啊，甲饲起来。啊，我都拄着几下个，其中一个吼，迄台语腔吼，咱根本咱都唔知伊是越南人啊。哦，啊，恁电视嘛讲一个咧唱歌戏的吼，我阿个煮料理，讲。伊即马走两边，伊等于越南吼，
回台湾卤肉饭啊，啊，甲越南的料理吼，开伫台湾，所以伊开两间，一间甲伊的姊妹啊，干阿做台湾卤肉饭，一边甲伫遮咧经营台湾料理店。啊，头起先穿咧突破式咧，即卖你去看伊的店哦，迄网络有，我他妈穿甲真端庄啊！啊你，你头起先伊那知影讲，他的命运那么坎坷，来台湾，佫嫁一个迄破病人，啊佫死去，哦啊，我倒家己惊起來，啊，这个就是。咱即马台湾人好像比较缺乏的地方了，所以年终驻台，年终在台湾哦。即马国民党的力量和中国结作伙，一部分是民进党的力量和中国结作伙。慢慢啊，驻化台湾，驻化台湾，驻化台湾就是要让伊连接对中国去嘛。哦，啊，你即马驻化了成功呢，就是迄、那个金马奖嘛是驻化。哦，啊，金马奖因咧拍的电影哦，虽然无伫台湾演哦，你甲网络甲看，看甲完了会流鼻流目屎呢。哦，啊，佮因咧画迄个动画吼，我真好。啊，即最近第四代有迄、那个有一个叫做《捉妖记》有啊，恁有看吼？迄嘛中国个啊，恁看起嘛真，那趣味佮有人性化吼。啊，无形中会去羡慕中国啦，哦，欣赏中国啊。咱台湾人是看安怎去欣赏美国的，所以台湾人过去是靠美元欣赏美国，到尾也是看好莱坞的电影欣赏美国啊。哎，但是去美国都唔是安尼，嘛无拢逐日咧食牛排，嘛是因咧好野人才有咧食牛排，但中人拢嘛食迄胖的啊，食一些脆肉啊，都袂歹，迄叫做啥？迄叫做。所以说用一块一块的叫做啥？汉堡啦，所以我们来讲这吼，咱要有警觉性啦吼。安圣山吼，因为咱遮的土土啊，拢渐渐的和咱的圣山结做伙啦。啊，所以因出去宣传圣山，予人感觉讲。哦，啊，这款人都在俄罗斯圣山啊，圣山水准一定足高的。哦，爱、啥意思？所以咱也有一点点啊吼，无水准的行为吼，去互看到吼。啊，讲啊，恁圣山拢啊，名过其实安尼吼，我、哦、迄印象就会瞬间滑落里头。啊，好，刚才个即嘛吼。咱圣山那一种诚意，那个诚啊，啊个热情哦，继续存在啊。最近有很多神秘人物会去访问圣山的、啊，但是都要求不能够公开哈、哦，所以我也不能讲啊。啊，你们自己猜啊！所以我们自己要庄重自强哈，这点最重要。啊，咱有认真，啊，咱对得起台湾省，我的信仰也是坚定的。啊，家己爱够认真，主做天做哈。其实做代志吼，拢会成功啦，袂让你讲荡到谷底爬不起来。这点一定要有信心啦。即卖是
台湾要讲独立上好的时机哦，但小英他掌握的不好。但是圣山是一个教育中心嘛，我们一定要掌握的很好。我今天卖讲上久啦吼，我讲五分钟讲了就好啊。我最近看一本册是啊，新疆吼。当土豪级资产的人写，伊讲中国安怎去甲这个当土豪级资产哦，一规个迄个气势消灭掉。伊第一就是含你签和平条约啦，第二吼、哦、就是甲遐个中国的罪犯吼、哦、全部移民到当土豪级资产啦。回新疆啊，啊，搁予因优惠的条件吼、哦，去经商啦、啊，然后占有东土阿吉斯坦的所有的公部门的好的头路啊，啊，头几先甲因讲啊，像胡耀邦的先讲啊，允许你们这个东土阿吉斯坦就是维吾尔人啊。会用用恁的文字，用恁的册去教，尊重恁的文化。结果胡耀邦去用斗争啦，吼，和阿强来斗争啦。所以他们的兴旺了十几年啦。啊，是感觉讲，欸，这中国共产党也袂歹的时候，怎啊突然砰就无去？啊，因啊发现。这个新疆的人吼，就维吾尔人开始在反抗吼，他会铸造一些事件，流血事件，讲哦，那边在爆炸，哦，像讲啊、这个因为最大的行政啊、办公室突然发生爆炸，哦，他死了几个人啊，那吼。哇、哦啊！然后封锁了，就开始抓人。啊，抓的人吼、哦，拢含爆炸无关系。啊，爆炸嘛是阿强啊，家己爆炸。啊，死去的遐拢死刑犯。啊，然后抓人都抓啥？有反抗能力的人。哦，啊，就搁抓一波安尼啦。哦，因作啊，啊，怎啊了？遐维吾尔人都搁点名。啊，就讲好啦，好啦，啊，就接受恁的政策啦。啊，所以就头先讲，哎、欸，即卖学校吼，爱一半教汉语，啊，一半教这个维吾尔文。哎，啊，你嘛教了，发现维吾尔人搁咧反叛啊，就搁来一波恐怖活动。阿强的这组的，哦，去。要掠较济，都爱掠迄目标较大，像火车头啊啥呢？哦，几台火车呢？哇，爆炸呢！啊，地方就这样，啊，就开始搁掠遐。哦，你还有在反抗的？遐维吾尔人，啊，掠搁较济。掠掠了，大家就讲掂嘞，啊，伊就讲好，正在土耳其文哦。不能够在公家单位留学，人人要学汉文。啊，伊就甲一寡吼、哦，中国人吼、哦，汉人哦，小学啊毕业是高中毕业的吼，啊，就变做汉文老师安尼啊。哦，啊，就我来去教安尼，啊，个，互因有薪水吼，佫增加头路吼，啊，教。安尼一波一波甲维吾尔人哦，直直消灭掉。啊，维吾尔人恁去甲看吼，因迄根本就是含中国一点啊成嘛无。伊都伊这都含迄个中东人共款嘛，含土耳其的人完全共款嘛。啊嘛，毒品啊嘛，啊胡椒啊啊，查某囡仔嘛，拢安尼，目睭啊水水安尼，安尼啊，直直安尼直咧侵蚀呢。
哦，啊，你嘛上出名的就是去中国做官，啊嘛替恁中国赚钱，迄叫做热那亚。啊，热那亚，咱台湾讲自由民主的国家着。啊，热那亚要来台湾讲，中国就恐吓了，我们中国认定的恐怖分子哦。怎么可以来台湾？你听哦，咱这边不管民进党、国民党，都拢大便便秘，你听。那塌掉嘞，啊塌掉，佫唔是塌伫尻川，佫塌伫腿皮啊，唔敢呼吸啊。那个。啊，阮就甲时代力量讲哦，去抢去抢。时代力量也要讲这吼、個，啊去用球讲恁你囡仔哩俩，恁去邀请也无较大。啊，所以林长佐吼，就弗雷迪啊，伊走去请达赖喇嘛哦，达赖嘛答一口答应讲哦，只要咱小英政府给他签证，他就愿意来。小英吼、哦，也是大便塌在嘴腔里，连反应都不敢反应啊！我们台湾是什么国家？台湾是国家吗？那国家不是有自主权吗？那怎么不敢反应呢？啊，对一个妇联会都没办法。啊，所以电话迄个，我含彭文正因拢咧支持迄个平反迄个郭瑶琪案啊。我就出来讲啊，这拢无可能啦！你安那非常上诉拢无可能，非常上诉。周一课嘛，啊，这会场上，会场上是爱经过啥？经过一个国民党，这个国民党诶，今嘛要过来做检察最高检察署署长，要他批可，一几个人哦，可以批可不可以上诉啊？讲后定一关法律，一个人啊手中了。阿斌啊嘛真可怜呢，阿斌啊是矫正署吼。伊不爱批可，伊交哦台中干官讲，你批可以不可以才可以出来哦。啊，迄不可是一个啥？局长尔嘛，批啊嘛，啊安尼都讲啊，遮大权利啊。所以，民进党无咧执政。民进党有咧执政，啊，咱若甲小英推翻，也不是啊，咱嘛无法度代替啊。所以台湾啥物人咧执政，蒋匪啊，蒋匪控制台湾，所以民是。要起来讲，小小的一个电台吼，要起来讲，民视要来顾台湾，诶，彭文正就做台独的吼，顶下直直讲，人根本袂操用嘛。啊，即马小英看到民视作册嘛，啊，民视的官啊。民进党的官员唔敢去面试嘛，甲邀请诚心邀请拢唔敢嘛，拢唔敢去嘛。唔得产生危机咧，所以吼、哦，大家人会转向，心理转向，会想讲我要来先刷看看，看看还觉得一丝希望。哦，有一个希望在嘞。
所以咱台湾爱做民间外交啊，民间外交爱做做，袂使靠遮啦，啥物人权啦、啊、李大伟啊、财经帮啊，一项一项会去啊倒去。即马复兴航空化倒吼，伊咧免倒嘛，伊咧趁钱嘛，那倒。迄个想讲，我咧化倒了，看人要食无，人伊要走嘛，咧规帮人要离开台湾嘛。啊，无到两个月前，要咧招招募空服员咧，那咧化倒，啊，毋着咧蒙笑个安尼。啊，所以即马讲一个作垃圾个人。含中国关系真好诶，迄、那个叫做张国政吼，我讲伊来总结，伊迄人一角钱嘛无，资金来源在哪里？个人拜托伊去接诶呢，好像民进党拜托他来接，钱来源在哪里呢？在哪里啊？嘛有日本诶航空公司要接啊？但是要让那个吃啊，张国政吃啊，那也装置。所以现在立法说，那装置节目都不能入来，要太多哦，要限制哦，那都没什么啦。装置节目都会变成台资节目。咱即马市面要买台湾做诶电器足少嘛吼，啊即马想想台湾电器做诶变足少，因为大家人拢对中国无信心，是安怎样足少？较早台湾诶电器吼，爱60%伫台湾组装诶吼，它叫做台湾组了吼。即马台湾诶电器减低到只要40%就是台湾组装，啊，就变做台湾组了，一条。哇，足好诶吼！我讲安尼都拢鸡饱啊！啊，所以这个事情，我觉得非常严重了吼。啊，咱嘛免悲观了吼。咱若悲观，咱嘛无法度胜算会起来了。嗯，胜算好啊，经营啊。现在咱嘛欠人手啦，欠人去斗相共，咱也有用吼。洗狗以外是吼，无爱洗狗的人去洗床单啦，去洗遐个寝室啦，洗遐个便所啊吼，啊去做遐个工程啦。啊要洗狗肉吼，洗狗足趣味啊吼。啊。这嘛好啦，啊，看狗仔的性质吼，可以了解人性啦，啊，这个狗子都有活性吼，啊，这嘛足好啊。好，啊，我今仔日先报个只吼，大家有啥问题无？啊，无问题吼，咱大家为着单进度吼，每天晚上稍微祈祷一下。他袂无去啊，台湾他袂无，因为咱有祈祷就有无形力量，有无形力量就有有形的契机啊。咱即摆台湾虽然中国迄边哦，啊，小可有咧甲咱动，但是这几个月还是慢慢好转。但是社会的教育吼，一直恶化啦吼，社会教育啊，社会的教育啊。包括菜市啊，一寡有诶，伫往下降。干妈店啦，一般诶卖店啦，啊，药局啦，包括一寡诊所啦，同款啦，拢太少伫里安。啊，这个生机要靠大家来奋斗。哦，啊，咱唔是做生意的，咱免去想讲要安怎赚，就安怎赚。我讲无效，爱甲咱的志向吼，认真去实践。
这个社会的骨干就造出来，生机就出来，各行各业的专长，好好大家发挥，啊，家己也有迄个志愿，爱认真去行。有一点无助的时候，向台湾神祷告，他绝对给你力量，吼、哦，这点足重要哟。无你日本战败，第二次战败，民不聊生，人安怎搁起来？那嘛是安尼起来。迄阵比台湾惨了几百倍，哦，俺台湾今仔个未歹个，嗯，哦，啊，报告大家，好，祝大家晚安，快乐，健康。